离婚之后，李湘毫无顾忌，带小鲜肉现身机场不惧镜头，大肚子抢镜。哈喽，小伙伴们，大家上午好。跟王岳伦离婚没有十天，李湘就带着他的意中人现身机场，这次可以说是坦坦荡荡、风风火火，毫无顾忌地出现在大众面前。果然，你姐还是你姐，李湘现身机场，一下子就掀起了一波热搜。这波热搜比王岳伦的偷吃更加显眼。近日，有媒体拍到李湘戴着渔夫帽，穿着粗毛呢大衣。守护在他身边的是一个穿着一身黑色休闲风的小伙子，小伙子戴着毛线帽，看起来时尚大方，的确跟李湘这个阔太站在一起有那味了。不过小伙子身材很好，个子也很高，从穿衣品味来看比一般人都时尚，难怪能够牢牢抓住李湘的眼球啊。李湘因为身材肥胖，打扮有点中年人，而小鲜肉看起来因为太过于时尚，跟李湘站在一起有很多种既视感，像姐弟，又感觉李湘是男生的经纪人，还有种母子既视感。不过这男人一看就不简单啊，两个人的白色鞋子看起来特别般配，像情侣。反正离婚了，李湘跟小鲜肉光明正大。然而这次现身，李湘除了更胖了，肚子更加引起了网友的关注，这不是怀孕了吧？感觉肚子超出了平时的样子，难道李湘这是又发福了吗？网友眼尖发现了她的肚子。针对怀孕的问题，你觉得李湘的速度有这么快吗？不过不管怎么样，反正结婚了，即使跟小鲜肉在一起怀孕了也很正常啊，你们怎么看？